把镜头转到田径场，国立体育大学的长跑好手陈宇璇在1万公尺的决赛跑出了36分47秒91，夺下个人在全大运的第一金。没有错，那我们再来看到是短跑的部分，台湾体育运动大学的陈杰则是完成了个人在全大运400公尺的5连霸。第五跑道代表台体出赛的陈杰，在全大运400公尺决赛一路领先，以47秒86率先通过终点，完成个人在全大运400公尺5连霸。我觉得还是秒数比较重要，这样子。那不管第几名次，我觉得只要有进步，那都是对自己最好的礼物。陈杰近日要寻求全大运400跨的5连霸，不过他的重点还是放在接下来的亚锦赛。过去陈杰在2011年亚锦赛曾经夺下400跨铜牌，今年6月前往武汉，陈杰希望找回失去的奖牌。目标是放在亚锦赛，所以我觉得这一场还有国奥赛，我们都在做调整。那当然也都是会全力以赴的参加来，但主要都是为了亚锦赛这样。公开女子组1万公尺决赛，则可以看到台体尤雅君和国体的陈宇璇两位长跑好手的较量。比赛途中下起大雨，选手仍然没有减慢速度。陈宇璇在20圈后加速超越尤雅君，一路领先到终点，跑出36分47秒91，在大四这一年终于夺下个人在全大运的第一金。前一阵子跑了2场马拉松，然后就是太疲劳了，就是导致不能跑。每次只要一跑就是脚会痛，然后那一阵子我很害怕跑步。我就很珍惜每一次练习的时间，就每次练习我都会尽全力去跑，然后反而在短时间恢复，然后可以跑到37分内，我也很意外，但是很开心。公开男子组100公尺决赛，第三跑道国立体大梁泽敬和第六跑道台湾师大李嘉庆尾段冲出，几乎同时通过终点，最后李嘉庆跑出了10秒66，拿下金牌。梁泽敬以0.01秒之差夺下银牌，无缘刷新个人在全大运最佳成绩。 UGN TV 甘邦杰、张颖琪新北市报道。